锵锵三人行，你知道我私下里也认识点有背景的人呢、啊。哎呦，我认识一个铁道部的，你知道吗？好、哦，是这个背景，差不多。我还以为是江湖背景。今年春节差不多，差不多。今年春节我们一块儿吃饭，他就给我讲一句话，他说呀，我们呢早就知道这个动车要出事儿。他说他几年前他们就觉着要出事儿，当然这是基层的人员，他在他的这个眼光上看。哦，你弄了半天就认识个基层人员的，我还以为他说他有什么背景。我有背景，我刚才多想问题。我认识谁？我认识刘志军，你好吧？哦、你这我，但是他进去了啊。我是认识他、哎，我跟刘志军吃过饭的。哎呦，赶快绝交吧！哎呦，当然了，当初捞过什么好处啊？我采访，我买马桶没找你批发。我是第一个，你知道吗？不算第一个吧，第一波吧，坐上那个和谐号的。那个动车你们都没坐过的时候、试运行的时候，我到铁道部，那是觉悟高，准备不怕牺牲才坐的。我到铁道部去采访，那个时候包括张曙光都还给我介绍情况的。那当然主要不是我、我跟在后头，还跟你不是，我还见过我们台也有很多节目的主持人也跟他很熟嘛，那时候还说包写包票说动车不会有事嘛，是吗？安全，对 对那我没说，我就注意到呢他那个对他有个那个内部餐厅，内部餐厅就请我们记者一些人吃饭。我当时有个印象，就是这个餐厅的女服务员角色，至少有两个，我就回去念念不忘。就是后来刘志军就出事了嘛，就是说，我就是说这个一记讲法就把背景交代出来了，刚才还在躲躲闪闪。这个事儿不是我说出来的，是吧？是《新世纪周刊》最近的一篇报道，在微博上引起很多这个反响。这么跟你说吧，徐老师，你是最会算账的，整天搞装修啊，一个洗脸盆就那个洗面的池，两万六，车上的列车的，一个意大利里拉，人民币啊，人民币，一个自动洗面器，七万多。7.2395万元。什么叫自动洗面器啊？就是那个手一伸，嘟水哦，水龙头，自动水龙头。一个就还有一种咱装饰材料我都不知道，叫色理石。听说大理石，它这有个叫色理石洗面台，就是好色的大理石，就色理石洗面台，2.6万元。一个感应水阀12800，一个卫生间的纸巾盒。所以今天微博上有人说，早知道这样，坐动车的时候偷几个再出去卖。一个纸巾盒1000多块钱，那个盒纸啊，1000多块钱。然后呢，一个液晶显示屏15寸，10000元。一张单人座椅22000，单人座椅。这些令人咋舌的价格，不是来自徐子东的高档别墅，而是我们乘坐的动车。这个我觉得好奇怪啊！这听起来，这动车我记得当时不是一直说是国产的吗？所有东西，但为什么听起来这所有说的这些东西啊？对，我觉得用我们国产货都能够便宜10倍，这听起来像是在中国用了这个意大利加德国加日本货的感觉，听起来有点像、文道。人家这个报道正好有一段就回答你这个问题，说这些昂贵的零部件，就像高达30万以上的整体卫生间之类的啊，这个昂贵的零部件最终汇成了一列奢侈动车，叫做 CRH2。 这种动车最初的进口价，就是完全进口，进口价是1.6亿元。国产化以后，近年成本虽然有所降低，仍然高达1.4亿元，就国产化以后的成本1.4亿元。你的意思，这只是某一辆车，不，四动四拖，就 CRH2 它这个，就反正拿这个来做例子，拿做例子，就这种车最初进口价1.6，国产化以后成本低了一点，1.4亿，但是不是1.4，由于加装了 VIP 座椅啊，加上牵引制动这个提速这些升级，即使在大多数 CRH 系列通用零配件逐渐下降的情况下，中国自主研发的 CRH380 这种型号的这个车啊，成本不降反升。所以你以为国产化是更便宜吗？也可能更贵了。哦，那表明中国货还是很可靠嘛，除了偶尔会加进了人的因素，加进了人的因素，加进了人的因素。而且呢，我跟你讲，说到这个贵不贵啊，是不是国产，我想起来一件事儿，就几个月前吧，有趟在香港机场搭飞机，碰到一个我的大学同学，他跟我说，不说哪个地方，他说要飞去，赶着飞去某个省。我说去干嘛？原来我这个同学啊，
人家多厉害，都是念哲学的。现在呢，是法国一个非常大、非常有名的铁路运输公司，铁道的这个列车建设公司的一个驻华代表。他干嘛呢？他要赶去某个省，跟那个省的铁道局官员讨债。怎么讲？说欠了，光那个省欠他们这家法国公司欠了几个亿。啊，是吗？就是现在你没听过吗？就是买这些面盆买太贵了。那你没听过吗？铁道部欠债吗？啊，我听说过，我听说过。这个债怎么欠呢？就每个省的铁路局都在欠债，然后都欠了这些外国公司债。那这些外国公司他就跟我诉苦啊，我那朋友说，他这帮外国公司每个月每个礼拜不停的飞来飞去飞大陆吧，然后还钱了、啊、还钱了、啊，哥们怎么不还钱了、啊？这是讨债。我还记得这个刚刚有高铁的时候，不是刘老师，是徐老师，用他罕见的浪漫主义热情哈、啊，在这儿给我们赞颂了整整一集，是啊，说他坐高铁感觉那叫一个好啊，你还记得吗？是啊，我难怪坐这个洗手间都这么舒服。我大概没有资格坐到这么贵的那个洗手间的，不过高铁还是挺好的，动车你叫不出事就好哈。不过呢，我不出事就好哈。我还真坐过一次，那个，我跟你们形容一下，它分三种车厢嘛，一个经济舱，一个头等舱，另外一个叫观光舱。结果呢，我那次呢，那个没有位置了，被人赶来赶去，你知道？被人赶来赶去以后，你不是买了车票，怎么会赶来赶去？上去，他说不知道，我也搞不清楚怎么回事，反正是这个位置是出了问题了。最后赶来赶去就赶到观光舱了。他就说你加点钱就可以坐那个观光舱。那观光舱真的很妙啊，那个椅子哈，就像那种特别的按摩椅那样。它本来你说一排，经济舱是有六个还是五个位置？那个头等舱是大概四个位置，它就三个位置。你坐在中间这个位置，一升平了，人就平的，然后两面的这个风景刷过去。我当然不知道这个位置这么贵了啊，这个，但是票价是贵。上海到南京400多块。哎呦，就上海到南京就这么飘一飘啊，要400多块，这是加拿大 Alberta 列车，自己掏钱。但是我看过一个很多有权威的人聊天也说过，文章也说过，说中国的这个动车系统一个最大的问题是几十年以后都捞不回本。嗯，这个是个全世界都很惊讶的。我也很幼稚的问他们的问题嘛，我就是说为什么中国可以突然大跃进，在这一个方面一下子变成世界领先。我说比方说美国不发展我们明白，但是日本啊德国啊他们为什么不能做成这样？他们说你别看中国这现在这么高兴啊，他说这个投资下去这个东西啊，全国人民得为它填进去，正常营运几十年都拿不回本。哦，原来是用在这个地方，那我真是不知道。我还以为说我们科技发展呢、啊、这个花的本钱大、这个、我跟你说新世纪周刊这个报道我觉得也有些触目惊心的这个情况、嗯、就是大概啊是几年前刘志军他们搞的吧。嗯，他这个里边直接的这个用他的这个报道啊，他们就是铁口直断呢、啊、说到一个情况啊，你知道这种情况我觉得有点太过分了，就是说有可能啊这个有高官在这个工程当中，比如说我建这个高铁项目我需要个座椅或者我需要个什么，哎，你专门生产这个公司有权威的公司我不跟你签，甚至呢我跟什么签呢，我跟你咱俩哥们儿吧，我要是需要车轮子，哎，先让你拿到单，然后你赶快成立一间公司，然后你给外国去买车轮子，你知道吗？这样买的，为什么买出那么高的价钱呢？而且还有一个情况，就本来呢，正常来讲，所有的这种公共的消费要招标，他们也有招标，但招标的结果是选了贵的。哦，是啊。这就很奇怪，因为你一般招标呢，政府这种招标工程呢，被国际上被人诟病的是什么？就是说到最后你们选的不是质素好，选的是最便宜，那可能会出事儿。我们中国这呢是反过来了，是选的是最贵的。它在它这个过程里面，但我觉得好奇的是，你座椅、洗手间的这个面巾盒、这个纸巾盒这么贵。但是忘了，大家还记不记得，就是温州动车出事的时候，一直说是信号系统有问题。嗯，那信号系统怎么不能贵一点？信号系统是北京国产的，你知道？对，那个是国产的。他们就是我们现在锵锵不也有个微博吗？嗯，就是现在提前把话题挂出去，征求大家的这个段子啊。然后有一个段子说的，我觉得挺深刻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段子的来源叫貌似楼这么一位先生啊，貌还是小姐啊，貌似楼。他就讲了一个故事，他就说啊，这个
天堂啊门坏了，然后上帝招标嘛，上帝说到谁来修，然后说先来了个印度人，印度人说呢我要3000块钱，就说是哪个三千块钱怎么出呢，就是说材料费1000块钱，人工费1000块钱，我拿1000块钱。好，然后又来了一德国人，德国人说我这个工程水平高，我得要6000块钱。说怎么6000块钱呢，德国人说我材料费2000块钱，人工费2000块钱，我呢也得拿2000块钱。好，然后来了一个，最后来一中国人，中国人质量标准是最高的，中国人说那就我这个就高，我就要9000块钱。上帝就说为什么你要的最贵呢，中国人说你拿3000块钱，我拿3000块钱，那3000块钱咱找那印度人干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饮酒运古法，配桃花春曲，采无极之水，萃原酒精华，年份原浆，与景共酒。幸福就在离海最近的地方，我的国度，我的第二人生，雅居乐海南清水湾海景公寓，独栋全球发售。东鹏黄牌大放送，冲绳散落东海之上，600年风霜，你可记得它被唤作琉球？失去琉球，维系了2000多年的中华世界体系，开始分崩析离。惨烈的太平洋战争之后，冲绳多了一位不速之客，被夹在大国政治的中间徘徊观望。散落的珍珠，凤凰卫视冲绳纪行，星期六凤凰卫视中安排。我觉得啊，咱要真实行监督啊，很多问题就是今天的社会啊，很多事儿太专业了。你比如说，你要想查高铁啊，这个里边好多专业词汇就看得你头疼。你比如说，我再跟你讲，有个东西叫点装，这是什么叫点装吗？点装是指铁道部指定某家企业为特定产品指定供应商。点装一般都是企业在部里有关系，国内有市场和国外有技术合作。以丁书苗为后盾，你知道丁书苗是谁吗？不知道，不知道。哎呀，丁书苗都不知道是谁，跟刘志军有关系的那个山西女人。哦，我记得了，哇，对对对对，山西女人，丁书苗。这事还是你记得牢。这没错，这事他们谁有多少女人？山西女富豪是吧？啊，对对对对对对对。以丁书苗为后盾，毫无座椅经验的上海坦达，这报道里边讲，被张曙光钦点为高铁座椅的独家供应商。就是一个明证，你明白吗？你这公司可以完全都不是个专业公司，但是呢就把单给你。你说这个理论，哎呀，你为什么当年你认识刘志军的时候不跟他聊聊，说我们三个也弄家公司，我们也能做，我们就是做椅子的专长，就我们三个做了那么多年椅子是吧，但是还不能做椅子吗？我跟你讲，你就是没回过去，你就是刚才他要333分的嘛，你老想着自己，人家丁书苗这种大公无私，哦，不大公无私了，这就是大公无私。这个你要想对方，你中国人这个策略要替人家着想。我跟你讲，对不对？人家刘志军给你，你得给刘志军。像话，我能给人什么呀？你跟他说介绍我们那些同事，经纪人王都行，给人家不要。不是，我跟刘志军有一面之缘啊，当时我还得跟你说。他还给我留下一个印象，此人貌不惊人啊，可是让我感觉到啊，这是个干事业的人。嗯，你说那么这就是我国一个很有意思的地方，就是说啊，他说起来啊都是宏图大志，我们也为之动容。你不能说铁道部这么多年没有工作成绩，做了很多。中国铁路提速这么高，当时刘志军就跟我们讲，中国的铁路国外都有评价，是什么多少，大概是7%的什么运力，承担了全世界总量多少用量，就是很是奇迹。而且呢，你看说出来这个政绩啊一大堆，嗯，这是当然他出了事儿之后，
咱们就会发现，所以为什么说啊，有事业心似乎是好事儿，可是世界上没有绝对的。贪腐也是历史发展的，啊，有些个那个就感觉是清官什么都不沾的那个人呢，啊嗯，往往也表现出啊这个是什么呢，颓废，嗯，什么事儿都不干，清如水啊明如镜，你什么项目你都不干，嗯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这种特别有事业心的人，他的政绩一拿出来啊，在我在任期间盖了什么公路，盖了什么高铁，什么铁路，什么车，哎，你就得感觉到他必须弄出这么多的项目来，这个无数个利益才能够在里边辗转腾挪，对不对？嗯嗯。如果是个不思进取的干部，为官一任，什么都没干，你到哪儿去拿东西啊？嗯，但你这也不能推出一个公式，就是说非得贪腐才能发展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没有。我们讲刘志军啊，他的发展我们一点都不否定。嗯，就其实不是批评他们这几个人，什么张曙光啊、丁什么，主要还是规章制度的漏洞。比如他们的漏洞主要是两个，一个就是说招标吧，它有一些铁道部特别的规定，就本来我们应该选文道这个椅子的 OK， 可是他说我们这个椅子安全要求特别高啊，所以他有个量身定做的一个标准。所以你知道中国现在的这个寻租啊，官商勾结啊，越是在奇奇怪怪的领域啊，越容易发生到你都不知道。我随便给你举个例子，我有个认识，我不想缺失具体的人啊，但我这是我听到真实事情，有个人发了，他认识一个高官，怎么发了呢？处理医疗垃圾。嗯，你想过没有？这是大事业。哎，医疗的垃圾，你不要针筒那些东西啊，不能随便乱丢的，因为他可能有什么病菌，对，所以他必须有专门的垃圾公司来收他。对，正确吧？正确。那么这个专门的垃圾公司呢，他就让他的表什么亲戚去成立一家，嗯，这个谁都会成立的嘛。然后你每年这个钱就是自来水，对，这是为国又是好事，为他自己又是好事。但是问题是，这个东西你也应该公开，对不对？你包括我们以前讲过，什么垃圾发再生能源啊，什么说发电啊，所有这些它都有政策的好处。问题是有个监管。这里面有个问题，有时候中国有些这些招标啊，公共项目，它不是不公开，它也公开招标，嗯，但公开没有用。为什么？就像你刚才讲，它中间还定了很多奇怪的规矩，嗯，还定了很多道的这个什么检测手续，公共行政学101课基本课101。教给我们一个很简单的道理，这道理是什么？越是政府内部在评测一个事业，或者要做一个什么招标，或做一个什么事，它的关卡越多。比如说你要拿个牌照，你要申请一个什么商业登记证，你要做，你经过的关卡越多，这就表示这个地方贪腐就越多。这一定的，我跟你讲，过程越多越复杂，牵涉到它的东西越多。我们讲大的事情太复杂，不容易明白。我拿小啊比大。你刚才提到这个医疗啊，我突然间想起啊，这个手机短新闻上我刚看见一个新闻，哎，这个事儿你可以来比照啊，就是说，这个山东一个副总经理跟徐老师似的，心脏有毛病，装支架，你知道他给上了几个支架？嗯，7个，好，要给装了7个支架，人家专家都说了，说打折，说最多买一送一，专家都说最多装3个还是有医疗意义的，装7个那就是卖支架，装了7个。然后我跟你讲，我不是瞎说，这事发生在这个山东啊，但是我就从拿小比大来说啊，你就想想咱们的大工程的招标，为什么你说监督啊？医生你怎么监督？他这里边有个问题，就是说这个搭桥手术是治疗心脏病最好的方案，但是现在医生都倾向于放支架啊，国产支架出厂价是3000块钱，卖到医院12000，进口支架用在病人身上就涨到20000，然后呢，这个包括抗生素是目前我国最常被滥用的药品，包括这个咱们国家太喜欢往病人身上放东西了，支架、瓣膜、钢板，这个拼命的放。然后呢，据统计，你看抗生素，我们的人均年消费量比一些发达国家高几倍，以至于造成害人呢，现在临床上发现大量的药物性肾损伤病例，给你用抗生素用的你的肾都损伤了，可是这个问题你怎么监督？都在医生说我要给你装支架，就好像说我要搞定，他说是专业医疗判断，我要搞这座椅，我要搞，对吧？专家表示，不实行医药分离，不改变以药养医的问题，那么
过度医疗的难题就不可能根治，就现在就跟咱们过度发展、过度建设一样，你想想跟过度医疗没什么两样。其实英国人早就想到了，这利益冲突嘛，就是你要医生要证明我的药用的没错，就最简单一句话，我给你用再多的药我也没好处，你就相信了。所以他的椅子买的最贵，如果说这些人一分钱都没拿到，那这个椅子就是用得起手，或者最多是糊涂账。哎，现在的问题是不知道是哪一个张曙光还是谁，他一个太太就专门负责这个厕所的嘛，厕所王嘛，所有这个动车上的厕所全是他负责进口的。所以这个财产是多少亿多少亿，这每个人都得坐他的马桶。厕所王啊，对不对啊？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中国的领海主权正在遭到侵蚀，中国的海外利益也屡受侵害，中国的和谐外交并不总是得到善意回报。在讲究实力的国际游戏规则中，没有强大的军事手段做后盾，和平只会是一厢情愿。今天国际环境日益朝着危险方向演变，中国是否需要调整防御性的军事战略？中国军队在对外战略中是否应该发挥更大的作用？红花郎环宇大战略星期日晚上凤凰卫视中安台。45瓦能做什么？格力伊赫兹变频空调，国际领先，最低功率只需45瓦，让节能舒适一路领先。格力，掌握核心科技。现在还有很简单的方法吗？就一般来讲的话，贪腐还可以被什么样的一个制度来减低呢？它的严重的程度就是竞争，什么样的竞争？比如说我心脏病，你是个大夫，我来看你，说这得装7个支架，但假如还有好多家医院，我跑几家，最后有个说其实你用不着那么多，3个就够，那我就找这个，对不对？那也不一定啊，那听谁的呢？也有可能每个都说装8个，医疗的例子是一个特例。你敢吗？你说你装3个，万一你给我弄死了呢？对，你啊，所以这里面呢还需要别的配套，但是大体上我们这些配套是围绕着这种竞争的合理发生来旋转。比如说举个例子，你如果说我有个火车的某个工程，一个座椅，我现在招标，那几家公司来招，结果因为我种种的不利的条件设计，就给了一家公司。那这其他的公司会怎么样呢？在一个合理的有法律监督的这个竞争环境下，他们要做的最简单的事，我就告状。比如说在香港就发生过好多这种事，比如说以前也曾经出过一些工程上面出现些什么问题，然后别的人看不过眼，说为什么就买了给了他们不给我们呢？说我们这是不是中间出现贪污什么，然后就跑到廉政公署告状。那香港你要知道，廉政公署啊，其实他查案子啊，他都是等人家来告状，对，他查好多案子啊，结果后来证实是没问题的。对，但是就很多去报案的是什么呢？就是在这种招标下不服气，我就去搞你，我就去告你。是，那但是假如说，那我们可以想象，为什么中国不发生这样的情况？不是说有没有廉政公署，我们有纪委啊，我们有很多司法检察机关呢、啊，那为什么那些落选的落标的？他不上诉，不上访，不告状，还是说他们做了但没有用？不是，他们害怕他一旦对他不成功，将来他什么局都入不了。接着下来为您播出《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》。达芬奇那个女老板。